这个周末呢，我们来到了瑞典的哥德堡，它是瑞典的第2大城，也是 Volvo 的故乡。这边非常适合吃海鲜，还有最有名的呢，就是外围的哥德堡群岛。这个机场非常小，从 Arrival 往外一走就是往市区的公车站，班次非常的多。那瑞典呢，基本上不使用现金，信用卡跟 Apple Pay 都是可以用的。公车呢，也可以在线上订票。从机场呢到哥德堡的巴士总站跟火车站大概是30分钟的车程，票呢直接上 VY 的网站订购，那建议一次就订来回票，这样比较便宜，约700台币左右。非常推荐这间饭店，这间饭店呢就在火车站里面，旁边就是巴士总站，所以直接从机场到这间饭店也是非常方便的。对面呢就是哥德堡一间很大的购物中心，里面也有超市，要买什么都有。广场呢叫做 Gustav Adolf Torg， 以瑞典国王 Gustav 2世命名的。那瑞典的前3大城市呢都有相同名称的广场。哥德堡的这个呢是为了纪念他在1621年创建了这个城市，位置呢就是在中央火车站的对面。这个国王让瑞典成为了军事跟政治的强国。那瑞典人呢也尊称他为狮子王 The Lion of the North。这座哥德堡大教堂呢，建于1633年，跟这个城市是差不多时间建的，但中间经过了2次大火，所以现在看到的呢是1815年建好的。特色呢就是以白色跟金色为主，还蛮特别的一座教堂。市集了。这个市集呢是1889年完工的，那它在1985年的时候呢被列为瑞典的文化遗产建筑。2009年到2021年的时候进行了大规模的翻修，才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样子。它里面呢约40家的商店和餐厅，还蛮多亚洲菜，也有一些搭配料理的酒吧餐厅。那第一天的晚餐呢，我选了一家在火车站附近饭店里面的餐厅。那这家餐厅呢是在米其林指南上面的北欧料理跟日本料理的综合体，非常推荐大家来这间餐厅。第一道菜呢是生蚝搭配柚子酱油，那柚子酱油偏甜，还蛮搭的，上面有一点洋葱去腥，下面那些壳呢就是装饰的，它就1颗生蚝而已。第2道菜呢是写成生鱼片，生鱼片上面呢已经有 wasabi 了，还蛮有趣的，就是看不到 wasabi 本人，但是你可以吃得到 wasabi 的味道。第3道呢是生的虾类，那上面有柚子跟美乃滋，酱油呢有加蜂蜜跟味噌去调味，那整体的感觉有点洋葱焦糖化的味道。那美乃滋的油包裹着虾子，入口很滑顺，加了柚子呢可以避免过度油腻。跟生蚝用的是同款的柚子酱油。第4道菜呢应该是菜单中的 Pumpkin 155，黑黑的部分呢是起司，有加松露，但松露的味道没有很重。
重，下面一块块的是南瓜，黄色的酱呢有点像是咸奶泡的味道，中间有很咸的坚果酱，还有杏仁块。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吃到这种很咸的坚果酱，就会有种胸闷气短的感觉，所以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这道菜。第5道菜呢是 beef tartar， 就是生牛肉，那上面呢有很像洋芋片的 chips 跟 wasabi 的美乃滋，还有新鲜的 wasabi。要吃的时候呢，十分建议把所有的东西都 mix 在一起，不然的话，生牛肉跟洋芋片脂肪的味道会很腻。这道主餐呢，比较没有前面几道那么特别，就是煎鱼配上蘑菇酱，也蛮好吃的。甜点呢是巧克力冰淇淋配上威士忌、苹果还有杏仁。那它的冰淇淋下面呢有吸满了威士忌的蛋糕，然后再配上焦糖脆片跟榛果脆片。Morning， 大家早安啊！今天呢要去老城区逛逛，然后看看下午有没有时间去博物馆。我们背后的这个呢，就是瑞典哥德堡的 Central Station， 那饭店呢就在这一栋里面。那看到最后面再过去一点点呢，就是他们的 bus terminal。那从机场呢坐直达的 bus 来也是在这边，所以住在这里真的是非常的方便。前面这一栋呢就是昨天晚餐的饭店。我们现在呢要走去哈嘎，就是这边最著名的老城区。那从饭店走过去呢，大概是25分钟左右的距离。觉得这个城市的路还蛮好走的，因为它很多就是专属给行人走路的地方，所以其实你并不会遇到很多的车子。前面那边呢，就是昨天去的 Market Hall。对面这一区呢，是很有名的公园的一部分。这个呢，就是瑞典哥德堡这边非常有名的 The Garden of Society， 那里面有一个必去的景点叫做 Palm House， 不过我查了一下，现在是关门的状态。这边常常会有这种挡在路中央的奇怪雕像。去他们的老城区哈嘎呢，就会经过这座 church， 那它这座 church 的名字呢，真的就叫做哈嘎 church。前面呢就是哈嘎了。这个彩虹蛇装置呢，是正在建设的哈嘎车站的主要艺术装置。它的蛇身呢，预计会贯穿整个车站区域，从地下的月台一直延伸到公园和入口处。那是有一个中国的艺术家黄永斌所设计的。这间呢，就是著名的哈嘎布勒，就是 cinnamon bun 的意思。然后把差不多它的肉桂卷其实没有想象中的好吃，建议如果4个人以上来的话，就点来尝鲜，不然的话还是别点了。后面红色建筑的地方呢，就是哈嘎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往 Wisconsin Corner 走，去看老城区的全景。淡季来就是有这个坏处，一天到晚都在施工。可以看到那边是哈嘎的出入口。
Skansen-Kron， 那它这边呢算是哥德堡10大防御工事的其中之一，它是1687年建的。到19世纪的时候呢，有变成emergency house 跟 prison。就是皇冠的意思，那它上面的那座皇冠就是这个碉堡得名的由来。对面这间呢，就是他们最有名的鱼教堂，里面是餐厅，那晚一点再过来吃。我们先去它的 City Museum。其实还蛮喜欢逛城市博物馆的，之前在哥本哈根还有布鲁塞尔逛到的都不错。那这间哥德堡的也非常的推荐，它原本呢是瑞典东印度公司的总部，里面的馆藏呢从史前时代到现代可以看到整个哥德堡的变迁。亮点之一呢就是有一艘维京船，是瑞典唯一出土完整的维京船，讲蛮多维京时代的东西，可以理解当时的航海与贸易生活，还蛮有趣的，而且票价也不贵，大概在70瑞郎左右，换算成台币可能200多块，推荐大家来。而且它还有超贴心的人类遗骸警告，非常希望每一间博物馆都有放。逛完博物馆呢，就是时候去吃晚餐了。那我们要去鱼市场吃。这个就是他们所谓的鱼教堂。那为什么叫它教堂的原因，是因为它长得就跟教堂的建筑方式很像。这后面这个鱼教堂是鱼市场，结果它比较像是一个酒吧类的那种感觉，然后所有的位置它还有 waiter， 你的位置要就是 wait to be seated， 所以感觉上好像以前在网络上查到的资料都已经过时了，那它现在比较像是一间餐厅。真的蛮夸张的，我今天大概快11点才出门，现在就是大概快5点，就已经差不多把我该吃的、该逛的全部都解决了。哥德堡本市的景点其实很少，再加上你如果不逛博物馆的话，那其实真的一下子就该逛的地方都逛完了。东西也不是说非常多，就连它的那个城市博物馆都没有非常多的东西。那大家来哥德堡可能主要都会去，就是它的哥德堡的 archipelago， 就是它有一个外面有个群岛跟挪威那边相接。昨天我问了这边的 reception 的人，然后他说真的现在就会冷死。那我看看明天能不能去。